辽东的公孙渊反叛之后，司马懿是如何只用1年就平定叛乱的？曹睿病逝之后，司马懿又是如何成为托孤重臣的？本期视频，我们就一起走进司马懿平定辽东及曹睿临终托孤。得知诸葛亮病逝的消息后，曹睿紧绷的神经终于可以放松了，于是他便开始大兴土木，修建宫殿。司空陈群上书说，现在是战乱之时，魏国的人口还不如文景之治时期的一个大郡，你如此大用民力，正是东吴和西蜀所希望看到的，希望陛下三思啊。可曹睿却说，王业和宫殿并不冲突，而且这本来应该是你的职责，就像当年萧何修建未央宫一样。陈群反驳说，萧何修建未央宫的时候，项羽已经被灭，而且宫殿全都被烧毁了，所以萧何才修建了未央宫。即使这样，刘邦还责怪他修建得过于华丽。可现在东吴和西蜀并未平定，实在是没办法同日而语啊。此后曹睿稍微收敛了一点，然而他减少大兴土木之后，却开始沉迷于美色了，导致后宫的美人多达上千人，而且还挑选6名会读书识字的宫女担任女尚书，让他们处理奏章。高柔和杨父多次劝谏，但曹睿不可听从。让曹睿非常无奈的是，即使拥有这么多的美人，可他却依然无法确立太子，因为他的3个儿子全都夭折了。于是235年8月，他将曹芳和曹询收为养子，封曹芳为齐王，曹询为秦王。236年，辽东太守公孙渊自称燕王，并且派遣使者前往鲜卑，授予鲜卑单于印绶，引诱鲜卑人侵扰曹魏的北方边境。同时，他又向东吴称臣，准备联合东吴对抗曹魏。曹睿得知后，立即征召司马懿进京，商议平叛之策。司马懿告诉曹睿，只需要1年，他就能平定辽东。238年，司马懿率领4万大军从洛阳出发，前往辽东。临走之前，他给曹睿上表，希望曹睿能停止京城的工事修建，减轻百姓的负担，以保证军需之用。公孙渊得知曹魏出兵后，立即派遣卑衍和杨作等将领，率领万余步骑兵驻扎在辽绥，并且挖掘了20多里的壕沟，坚壁高垒，以抵御曹魏大军。辽绥即今天辽宁省海城市西北的高坨子附近。6月，司马懿率军抵达了辽东，公孙渊命令卑衍率军前去挑战，结果卑衍大败而归。司马懿命令大军向东南方向进发，佯装攻打潍堑，吸引敌军的主力，而主力大军则隐蔽着渡过辽水，直逼襄平，即今天的辽宁省辽阳市。得知魏军准备攻打襄平，卑衍非常担心，连夜赶往襄平增援。大军到达首山，即今天辽阳市西南15里处，两军再次展开激战，结果卑衍再次战败，司马懿便趁机挺进了襄平。正在这时，天空下起了暴雨，而且这场暴雨一连下了30多天不停，导致辽水暴涨。魏军的将领们非常担心，建议司马懿迁营，可司马懿下令，再敢进言迁营者必斩。就这样，两军在大雨之中相持了数十日。公孙渊为了试探司马懿，他让人出城打柴和木马，魏军的将领们纷纷请求出战，但司马懿不同意。陈规便请问他说，当年攻打孟达的时候，我们昼夜不停地急行军，然后突然发起攻击，最终才顺利地拿下了上庸城。可现在远道而来，为何行动却如此缓慢呢？司马懿回答说，当年孟达的兵力少，粮食却能支撑1年，我们的兵力是孟达的4倍，而粮食却不足1个月，所以必须速战速决。可现在敌人的兵力多于我们，粮食却没有我们多，所以不能速战。何况我并不担心敌人进攻我们，只是担心他们会逃跑。现在敌人的粮食将近，而我们的包围尚未合拢，如果现在抢掠牛马，只会逼着他们逃跑，所以我们不能因为小利就把敌人给吓跑了。此时，远在洛阳的朝中大臣得知辽东下着暴雨，而且敌人强大，纷纷给曹睿上表，建议让司马懿撤军。可曹睿却说，司马懿临危之变，生擒公孙渊是指日可待的，各位不必担心。两军相持了1个多月后，大雨终于停了。
司马懿立即让将士们在襄平城外堆起土丘，建造望楼，准备了大量的石头，用弩弓向城中发射。而此时的襄平城里，粮食早已吃尽，甚至出现了人吃人的惨状，饿死者不计其数，军心已经不稳。几日之后，公孙渊属下的将领杨作等人前来投降。8月，公孙渊派遣相国王建以及御史大夫刘辅前来请求司马懿解围，却被司马懿给斩杀了，并且发布檄文，严厉斥责公孙渊。公孙渊无奈，只能率领精锐从城南突围。可司马懿早就料定了他的计划，立即派人前去追击。公孙渊跑到凉水及今天太子河的时候，被魏军追上后给斩杀了。随后，司马懿率军进入襄平城，下令将15岁以上的男子7000多人全部屠杀，公卿以下的数千名官吏被斩首，然后将公孙渊的首级送回洛阳。至此，司马懿只用了不到1年时间就平定了叛乱，使曹魏数十年以来的辽东问题终于得到了彻底的解决。随后，司马懿按照朝廷的旨意，准备率军返回关中镇守。然而，当他走到白乌，即今天河南省辉县市西南的时候，却突然接到诏令，让他火速前往洛阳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原来，当年的12月，曹睿的病情突然加重，他知道自己时日无多，于是连忙将郭氏封为皇后，将燕王曹宇拜为大将军，让他和夏侯宪、曹爽和曹昭以及秦朗等人共同辅政。夏侯宪和曹昭得知后非常高兴，迫不及待地想要对付刘放和孙资。刘放字子期，曹操时期就被任命为秘书郎，之后改为中书监。孙资字彦龙，历任秘书郎以及中书令等官职，与刘放一起执掌中书机密。曹睿继位后，日常政务和出师用兵之事都由他2人亲自管理，甚至连朝廷决议的大事，曹睿也经常让他俩决断而行。蒋济曾经上书说，刘放和孙资的权力太重，而且每日侍奉在皇帝左右，应该加以提防，避免出现恶力专权的弊端。但曹睿不听，以至于大臣们敢怒不敢言。只要曹睿病逝，夏侯宪和曹昭掌权后，他们便准备除掉刘放和孙资。有一天，宫殿里有一只鸡飞到了树上，两人便说，看他们2个还能活过几天。然而没想到的是，他们如此隐喻的对话却被刘放和孙资给知晓了。两人非常担心，决定先下手为强，立即阻止夏侯宪和曹昭等人掌权。在曹睿拟定的托孤重臣里，曹宇是个最为重要的人物，因为他是曹操的儿子，辈分极高。但是他性情温顺，坚决不肯就任大将军之职，多次向曹睿辞让。于是曹睿便问刘放和孙资的意见，他们回答说，燕王知道自己难当大任，推辞也就合情合理了。曹睿无奈地问道，那还有谁可以担此重任呢？由于当时只有曹爽在旁边，刘放和孙资便顺势推荐曹爽，并且说道，应该召回司马懿，让他和曹爽共同辅政。曹睿看着曹爽，问他说，曹爽能够担此重任吗？曹爽顿时间汗流满面，紧张的不能回答。刘放便在暗中踩他的脚，耳语说，快说以死奉社稷。曹爽这才跪下说道，臣愿以死奉社稷。就这样，曹睿接受了刘放和孙资的意见，同意让曹爽和司马懿共同辅政。然而刘放和孙资出去之后，曹睿却改变了主意，下诏制止司马懿进京。过了许久，曹睿再次召见刘放和孙资，对他们说，我本来想召司马懿回京，但曹昭等人极力反对，差点坏了我的大事。于是命令他们再次书写诏书，可刘放却说，陛下最好能亲自书写，以防万一。可曹睿已经四肢无力，无法书写，于是刘放立即跳上卧床，把着曹睿的手勉强地写下了诏书。27日，曹宇大将军的职位被免，由曹爽接替，并且要求他和夏侯宪以及曹昭和秦朗等人立即离开，不得在宫中停留。几天之后，司马懿匆匆赶回洛阳，在曹睿的卧床前接受诏令。曹睿拉着他的手，让他和曹爽共同辅佐太子。司马懿连连叩首，答应了曹睿的嘱托。然后曹睿召来曹芳和曹询拜见司马懿，指着曹芳对司马懿说，你仔细看看，可不要看错了。曹芳上前抱住了司马懿的脖颈，司马懿叩头流泪。之后曹芳被立为了皇太子。
当天，魏明帝曹睿驾崩于洛阳宫的嘉福殿，年仅34岁。几天之后，他被葬于高平陵，即今天河南省汝阳县大安乡公儒店村。之后，年仅8岁的太子曹芳继位，尊奉郭皇后为皇太后，司马懿和曹爽共同辅政。曹爽觉得司马懿的年纪和地位都比自己高，所以他像对待长辈那样对待司马懿，朝中大小事务都向司马懿请教，不敢独断专行。原本温顺低调，对司马懿言听计从的曹爽是如何变成专横跋扈之权臣的？他使用了哪些计谋，迫使老谋深算的司马懿不敢继续理政，躲在家里装病，才躲过了一劫？最后，司马懿又是如何扳倒曹爽，独掌大权的呢？本期视频，我们就一起走进曹爽征伐蜀汉及司马懿发动高平陵之变。曹睿病逝之后，年仅8岁的曹芳继位，朝中事务都由曹爽和司马懿决断。起初，曹爽凡事都与司马懿商议，不敢独断专行。可是，随着亲信们的蛊惑，曹爽便有了野心。曹睿在位时非常厌恶浮华之人，于是丁密和何晏、邓阳和李胜等人便被弃用。可曹爽掌权后，却将这些人重新启用，并引为自己的心腹。丁密便给曹爽献计，让他打压司马懿。首先，他让曹爽给皇帝上表，尊奉司马懿为太傅。司马懿本来的职位是太尉，掌管天下的兵权。太傅的职位虽然比太尉高，但只是个虚职，没有实权。因此，他用明升暗降的方式，使司马懿失去了兵权。接着，他让曹爽提拔司马懿的亲信蒋济为太尉，从而免去了蒋济掌管禁军的官职，改任曹爽的弟弟曹熙为中领军，掌管禁军5营。弟弟曹训则被任命为武卫将军，统领禁军的武卫营。弟弟曹晏被任命为散骑常侍，掌管皇帝的侍从。表弟夏侯玄则被任命为中护军，负责总领诸将，并且负责选拔和举用武官。然后他任命自己的亲信丁密以及何晏和邓阳为尚书，统管一切政务，任命李胜为河南尹，毕轨为司隶校尉，控制京城内外。至此，曹爽已经完全控制了朝堂。丁密和何晏等亲信由于受到曹爽的信任，权力极大，凡是迎合他们的大臣便可升官进职，敢于违抗他们的人则被罢黜斥退，朝廷上下乌烟瘴气。为了能让曹爽在朝中获得更高的威望，邓阳和李胜等人便劝说曹爽征伐蜀汉。244年，曹爽亲自前往长安，征调了10万大军，不顾司马懿的反对，准备出兵汉中。他任命夏侯玄为征西将军，率领6、7万人率先出发，准备从淌洛道进入汉中。淌洛道也被称为洛谷道，是秦岭5道中距离最短，也是最为艰险的一条道路。此时，汉中的守军不足3万，得知曹魏10万大军来袭，诸将大为惊慌，建议镇北将军王平放弃关隘，固守汉城和越城，等涪城的援军到达后再抢回阳平关。可王平没有采纳诸将的建议，他让护军刘敏等人据守兴士围，他自己则率军殿后，防止魏军从其他方向攻打蜀汉的侧翼。魏军到达后，果然被刘敏等人阻击在兴士围，无法前进。不久之后，费祎便率领援军赶到了汉中。这时，由于道路险阻，军粮运输困难，魏军的粮草供应出现了危机。而且，费祎率领援军赶到后，迅速占据有利地形，至此，魏军已经毫无胜算的可能了。夏侯玄和杨伟等人建议曹爽撤兵，可邓阳却极力主张继续进军。于是，杨伟和邓阳便在曹爽面前争执不休，让曹爽非常的不爽。最后，曹爽无奈地下达了撤军的命令。然而，他们撤军的退路早就被费祎给截断了。曹魏大军经过昼夜苦战，付出了巨大的伤亡之后，才终于得以逃脱。至此，曹爽意图打击蜀汉、树立自己威望的目的终于落空了。然而，即使这样，也并不影响他在朝中的地位，而且是愈发的膨胀。247年，曹爽采纳何晏等人的计谋，将郭太后迁居到永宁宫，彻底开始独揽大权。何晏则根据自己的喜好，胡乱更改法规制度，蒋济上书劝谏，但曹爽不听。司马懿见此情形，担心自己遭到迫害，从5月份开始便称病回避，
不再参与朝政。曹爽怀疑司马懿在装病，于是便派人前去试探。248年冬，李胜被任命为荆州刺史，临走之前，曹爽让他去向司马懿辞行，并趁机试探他是否真的病重。李胜来到司马懿的府邸，只见2名婢女服侍着，才好不容易穿好了衣服。随后给他喂粥的时候，米粥却在胸前流淌了一大片。李胜向他辞行，司马懿便说自己命在旦夕，希望能将儿子司马师和司马昭托付给李胜。接着他便关心李胜说，滨州挨着胡人，你要多加小心啊。李胜解释说，他出任的是荆州刺史，不是滨州刺史，司马懿则假装耳聋，思维混乱。李胜见此情形，便给曹爽说，司马懿已经神志不清，不足为虑了。于是曹爽便更加的肆无忌惮，他的饮食以及车马服饰都类似于皇帝，珍贵玩物更是数不胜数，成天与何晏等人饮酒作乐，尽情的放纵和享乐。更为嚣张的是，他竟然将曹睿的7、8个才人私自带出后宫，纳为了自己的妻妾。他的这些举动，连他的弟弟曹熙都看不下去了，多次前来劝谏，但曹爽置若罔闻。除了在洛阳城里纵情享乐，他还经常带着曹熙等人到洛阳城外游玩。大司农桓范就劝告他说，你们兄弟几个掌管着朝政和禁军，最好不要一起离开，一旦有人关闭城门，你们就无法回到洛阳城控制全局了。曹爽却不屑一顾地反问道，谁敢这样做？说完便依然我行我素。可让他想不到的是，此时司马懿与太尉蒋济以及司马师和司马昭等人正在暗中谋划着他。249年正月，皇帝曹芳准备前往高平陵拜谒魏明帝曹睿，曹爽3兄弟及其亲信们全都随同前往。司马懿当机立断，立即给郭太后上奏，列举了曹爽等人的罪证，请求罢免。此时的郭太后已经被曹爽迁居到永宁宫，已经快2年了，必然怀恨曹爽，于是立即答应了司马懿的请求。高平陵之变正式拉开了序幕。首先，他让司马师以中护军的身份率兵占领城门，接着让司徒高柔行使大将军的权力，接管曹爽的军营，让大司农桓范行中领军事，接管曹熙的军队。然而桓范准备领命的时候，他的儿子却以皇帝在曹爽那边，力劝桓范投奔曹爽。于是桓范便带着大司农的印绶前往平昌门，这里的门后司藩是自己举荐的，因此他谎称得到诏命需要出城，司藩不好阻拦，桓范便顺利地来到了高平陵。司马懿得知后便对蒋济说，智囊跑到曹爽那边去了。可蒋济却说，桓范确实聪明，但是曹爽那种烈马一定会留恋马槽中的豆子，他不会听从桓范的计谋的。桓范走后，司马懿便让太仆王冠行中领军事，统领曹熙的军营。接着他以太后的旨意给皇帝曹芳写了一封奏书，派人送往高平陵。他和蒋济等人则占据洛水浮桥，准备迎接天子。然而曹爽接到弹劾自己的奏书后非常惊慌，不敢告诉皇帝，连忙将天子的车驾留在伊水之南，砍伐树木建成鹿角，并且征发了数千名屯兵，准备自首。这时桓范终于赶到了，他建议曹爽立即带着皇帝前往许都，然后以皇帝的名义号令全国兵马反击司马懿。然而曹爽却犹豫了。桓范继续给曹爽献计说，你可以利用阙南别营以及典农校尉的军队暂作抵抗，只要到了许都，我便可以用大司马的印绶调集军粮，足可与司马懿抗衡。可曹爽依然犹豫不决。就在这时，司马懿派遣侍中徐允和尚书陈泰前来劝说曹爽投降，但都被曹爽给拒绝了。接着司马懿派来了曹爽的亲信殿中校尉尹大木前来劝说，并且让他告诉曹爽，他以洛水发誓，只要曹爽带着天子回到洛阳，他只会罢免曹爽的官职，爵位依然保留不变。蒋济也给曹爽写信说，司马懿只想剥夺你们兄弟的兵权，不但不会加以伤害，还可以保证你们的富贵。桓范则劝告曹爽不可听信司马懿，立即前往许都。然而桓范劝说了一夜，曹爽最后还是决定相信司马懿。主簿杨宗无奈地说道，你手握大权，掌控着天子，难道就这样放弃权位，跑到东市被砍头吗？
但曹爽依然不肯听从。桓范捶打着自己的胸脯痛哭道：“曹子丹是何等英豪，竟然生下了你们这帮子孙，简直像猪牛一样愚蠢。可恨的是，我还要被你们牵连，遭受灭族之祸呀！”随后，曹爽请求皇帝罢免自己，并向司马懿认罪投降。至此，高平陵之变彻底结束。曹爽兄弟被免职后，以侯爵的身份回到了府地，司马懿则在曹府的四角建起高楼，命人日夜监视。曹爽兄弟甚为不安，作为试探，他们声称食物不足，司马懿立即派人送来了食物。曹爽兄弟十分高兴，以为司马懿不会将他们赶尽杀绝。不久之后，与曹爽兄弟交情甚密的黄门张当，在司马懿的严刑拷问之下，供述了曹爽等人意图谋反的罪证。正月初10，曹爽及其兄弟桓范、何晏、丁密、邓阳、毕轨、李胜等人全部被杀，并且屠灭3族。从此，大权便落在了司马懿的手里。这一年，司马懿71岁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观看，下期再见。随着司马懿与孙权的离世，大三国时代也逐渐落下了帷幕，魏、蜀、吴3个政权全都陷入了权臣掌权的局面。那么，魏、蜀、吴分别都经历了哪些变革，致使三国逐渐走向没落的呢？本期视频，我们就一起走进司马懿和孙权病逝及费祎遇刺身亡。首先，我们来看曹魏政权。高平陵之变后，司马懿便开始大权独揽，皇帝曹芳任命他为丞相，并且加赐酒席，但都被司马懿给拒绝了。第2年，司马懿再次称病，不理朝政。每当朝廷遇到大事，皇帝曹芳只能亲自前往他的府邸，征询他的意见。当然，他这次是真的病了，不再是装病。251年8月，司马懿病逝于洛阳，享年73岁。之后，司马师被拜为大将军，执掌魏国的军政大权。司马师字子元，是司马懿的长子，他为人沉着坚强，有雄才大略。司马懿发动高平陵之变时，司马昭担心的彻夜未眠，可司马师却像平常一样安睡。次日清晨，他便亲自率兵镇守城门，控制京城。而且他还秘密地供养了3000名死士，散落于民间。起事之日，便突然聚集于京城，发挥了关键作用。252年4月，司马师得知了一个惊天的消息：东吴的孙权病逝了。于是他任命自己的弟弟司马昭为都督，率领3路大军，准备攻伐东吴。那么，孙权病逝后，东吴的接班人又会是谁呢？早在刘备发动夷陵之战的当年，孙权就将年仅12岁的孙登立为了太子。然而，241年5月，年仅33岁的孙登却英年早逝了。60岁的孙权震惊悲婉，悲痛到无法抑制。之后，由于次子孙律早亡，孙权便将3子孙和立为太子，4子孙霸被封为鲁王。然而，由于孙权极为宠爱孙霸，致使孙霸身为鲁王，却与太子享受着同等待遇，甚至在礼仪上也没有上下之分。满朝文武多次劝谏，但孙权执意不听。渐渐的，孙霸便有了非分之想。他积极结交知名人士，亲自光临官员的府邸，集聚自己的势力。最终，朝中大臣分成了2派，其中诸葛瑾的长子诸葛恪、陆逊的外甥顾城和顾谭、驸马朱据和滕胤、朱然的儿子施济、尚书丁密等人支持太子孙和。而平定了胶州的布置，镇南将军吕岱、驸马全琮、吕范的儿子吕据、中书令孙弘等人则支持鲁王孙霸。东吴的两雄之争就此拉开了序幕。此时，陆逊身为丞相，但兼领武昌市，不在京城，全琮便派人给陆逊送信，征询他的意见。陆逊认为，无论支持太子还是支持鲁王，都会形成派别，这是古人最忌讳的作为，因此他选择保持中立。但是，身为丞相，他怎么可能在皇位的继承问题上独善其身呢？何况他的侄子陆胤、外甥顾城等人已经站到了太子那边。由于全琮的次子全季是孙霸的宾客，陆逊便给他写信，劝他学习汉武帝时期的金密堤。结果全季不但不听，还非常的愤怒，决定拿他的外甥顾城开刀。他以诬告陈寻虚报战功的方式，将陆逊的外甥顾城和顾谭牵连进来，致使他们被流放于胶州。
就这样，孙霸的实力不断壮大，甚至连长公主孙鲁班也站到了孙霸的阵营。孙鲁班字大虎，起初她嫁给了周瑜的长子周循，结果周循英年早逝，于是她便嫁给了魏将军全琮。由于她和太子的母亲王夫人不和，担心孙和继位后对自己不利，于是便选择支持孙霸。孙大虎极受孙权的宠溺和信任，于是他便经常在孙权面前诋毁太子孙和。孙和无奈之下，只好派人前往武昌向陆逊求助。陆逊出于公心，屡次给孙权上表，让他区分嫡庶，不可纵容鲁王，可孙权不予理睬。陆逊请求让自己回京面谈，但孙权不仅不准，还回信责备他私自打探宫中机密。最终，陆逊怀恨而终，终年63岁。随着陆逊的去世，孙和与孙霸的矛盾便不断升级。孙权也意识到了事情的严重性，如果再这样下去，袁绍和刘表的结局就是他的下场。于是他打算既不立孙和，也不立孙霸，而是另立太子。然而孙权刚有这个想法，就被孙大虎给察觉到了。那么他是如何知道的呢？一方面，他深受孙权的宠爱，又是女流之辈，孙权在言语之间便没有对他防备。另一方面，孙大虎有个情人，是孙权的亲信，官拜侍中的孙俊。因此，当他察觉到孙权有另立太子的想法后，立即放弃孙霸，前去攀附孙亮的母亲潘叔，并将自己丈夫全琮的族孙女许配给孙亮。然后他便在孙权的面前不停地夸赞孙亮。孙亮是孙权最小的儿子，他的母亲潘叔也是孙权晚年最为宠幸的妃子。于是孙权便下定决心，准备重新册立太子。首先，他下令软禁太子孙和，然后赐死鲁王孙霸，并将孙霸的党羽全季等人全部诛杀。两宫之争终于落下了帷幕。只是全季在临死之前，不知道对他这个后妈孙大虎作何感想。然而太子被软禁后，以朱据和屈晃为首的诸多大臣将泥巴涂抹在自己头上，捆绑着双手跪于宫门之外，为孙和求情。这让孙权非常反感，斥责他们无理取闹。可是不但他们不听，陈政和陈相也跟着上奏劝谏。孙权大怒，立即将陈政和陈相满门抄斩，将朱据和屈晃杖责100，其余劝谏的几十位大臣则有的被诛杀，有的被流放。最后孙和被废为庶人，流放到故章郡，改立孙亮为太子。251年11月，孙权在南郊祭祀天地的时候突然风疾，一病不起。12月，他急召大将军诸葛恪入朝，拜其为太子太傅。252年4月，孙权在内殿驾崩，终年71岁。7月，他被安葬于蒋陵。蒋陵位于南京市玄武区紫金山南路明孝陵景区的梅花山内，现在仅存有一块石碑、一座石桥、一个注释牌和一座石像。随后，太子孙亮继位，改元建兴。这一年，曹魏的皇帝曹芳21岁，大权由司马师把持；东吴的皇帝孙亮年仅10岁，大权由诸葛瑾的长子诸葛恪把持；蜀汉的皇帝刘禅虽然已经46岁了，但朝政依然由费祎把持。接下来，我们就走进蜀汉政权。诸葛亮病逝之后，蒋琬被拜为大将军，掌管着朝政。之后，他率军前往汉中，继续践行诸葛丞相未完的使命。然而，他到达汉中后，不是继续攻打陇西或者进逼关中，而是大造舟船，准备沿着汉水和沔水东下，攻取上庸3郡。刘禅召集群臣商议，大家一致认为，从水路出兵固然容易，但是一旦失败，很难撤退。于是，刘禅便派遣费祎和姜维前往汉中，试图劝阻蒋琬。蒋琬便给刘禅上书解释说，曹魏占据着9州之地，已经根深蒂固，很难被彻底吞并，所以我们只能与东吴合力，互为犄角之势，就算不能迅速地吞并曹魏，也能慢慢地将其蚕食。但是由于上庸等地的阻隔，我们与东吴的信件传输很慢，无法及时联络。只要打通上庸3郡，我们就可以通过水路与东吴相连。另外，他与费祎等人商议认为，凉州的地势险要，江湖人心存汉室，
因此他建议任命姜维为凉州刺史，出军西北，我率军屯驻在福县为后援，福县地处水陆通达之地，无论出兵东北还是西北，都能应对自如。刘禅这才明白了蒋琬的战略意图，便同意了他的方案。10月，蒋琬进驻福县，然而还未开战，他就病倒了，连忙请求刘禅将益州刺史之职让给费祎。11月，蒋琬病逝，费祎被拜为大将军。248年5月，费祎前往汉中，继续谋划征伐曹魏之事。在此期间，姜维自以为熟知西北风俗，所以他想拉拢羌人和胡人为蜀汉所用，以便控制陇西。可是每当姜维想兴兵前往，费祎总是加以制裁，使姜维率领的军队总是不超万人。姜维不明所以，费祎便对他说：“我们这些人与丞相相比，相差甚远，连丞相都不能平定中原，何况是我们呢？所以不如保国治民，守住江山社稷，将建功立业的机会留给有能力的后人来完成，切不可抱着侥幸心理，以为打一次大仗就能决定胜负，要不然只要事与愿违，后悔都来不及。”251年夏，费祎准备返回成都，结果有望记者说成都没有宰相的位置，于是费祎便率军屯驻于汉寿。然而1年多之后，他却在这里被郭修给刺杀了。那么郭修为何要刺杀费祎呢？郭修原本是魏国的将领，姜维攻打陇西的时候战败之后被俘，刘禅便将他封为左将军。可是郭修不为所趋，一直找机会准备刺杀刘禅，却总是无法靠近，于是他便改变主意，准备刺杀蜀汉的2号人物费祎。253年正月初1，费祎在汉寿举办岁首大会，郭修也在邀请之列。宴会上，他趁费祎酒醉之时，立即掏出藏在马鞭之中的小刀，刺向费祎，致使费祎身受重伤。几天之后，便一命呜呼了。郭修也随之被杀。随后，蜀汉的军政大权便落在了姜维手中。那么，姜维到底是9伐中原，还是11次北伐呢？我们下期接着讲述。